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再来做一张不多见的显卡拆解啊，9段3090啊，曾经我们还拆过一张9段的2080钛啊，这是上一代的型号。到这个3090啊，有可能是这个9段的绝版型号了啊。由于某些大家都知道的原因啊，4090就没有9段了，5090我认为可能也不会有了啊，并且啊，这次还是一个大全套啊，带了水冷组件过来的。然后我们今天呢，就借这个豪哥的卡呢来过过瘾啊。豪哥就一个要求啊，导热垫全部换成泰伊诺的 US1200哈，只求一个最好啊。这卡也确实值啊，这卡是刚才扫了一眼，164号，还是很靠前的一个型号啊。这个视频如果作为一个教程来看的话呢，可能只有999个用户了啊，所以我们今天随性一些啊。有这个卡的朋友应该也不会自己搞哈，我们走到哪儿看到哪儿。好，下面呢我们就给它上机来测试一下，跑跑温度，看看现在状态如何哈。因为它这是带水冷的，我觉得你把冷排插上，温度应该都不错的啊。这个大哥呢是有那个压缩机制冷的那种选手啊。这个对，还让大家看看，大哥顺路还寄来了2个内存条，我的天哪！来，就这俩内存条，有见过这个品牌的吗？我刚才搜了搜也没有搜到啊，叫蛋糊。别的不说啊，就这俩内存条来。1个、2个，459克，接近460克啊！就是这俩内存条大概1斤，1个半斤。我的天哪！不过它这卡槽有问题啊，看这个内存条，这有点歪啊，这边的垫片厚，这边的垫片薄，搞得不是太好啊。大概也换成1200啊，再回去加上压缩机制冷，就是这温度是超过50，大哥就觉得可能不舒服了，哎。好，我们上机测一测。我去，这重量！走。今天我们来用福马克2啊，都是默认吧。走。其实跑个基准前后一样，差距就不大啊。据说福马克2的压力会稍大一点，但是啊，也有人说差不多。这个温度确实不高啊，只有68度、80度，热点和核心温差呢也只有11度的样子啊。显存温度74度，风扇转速啊这会儿稍高点了，53%，1700多帧，噪音很低。并且我们这个模式350瓦有可能不是这个所谓的性能模式啊，或者说那个风扇极速模式，我们给它切一下 BIOS 再试试。走。好，跑了一会儿啊，我们把那个 BIOS 按下去，开到性能模式420瓦这个状态下，这个温度确实是稍差点意思了啊，84度，热点97度啊，快顶入100了。显存88度，风扇转速这时候有78%，2500转，噪音比刚才确实要大了一点啊。但是这卡还有一半劲儿没使呢啊，我们把那边的劲儿给它使上来，装上水冷。好，那手烫个大泡，这个位置，这说明他把这个水烧热了。好，我们给它接上风扇，开机。好，这个温度基本是稳定下来的啊。加了这个冷排之后啊，温度降了20度，显存也降了10度啊。这个冷排还是很有用的啊。7把风扇伺候1张显卡啊，这个真的厉害。并且啊，要知道我们的室温现在已经去到了27度多啊，这个屋的密封很好，然后有暖气，再加上这个灯，慢慢升温升到27度多了，我的天哪，它
还能保持在这个温度，应该说是温度还是很不错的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就给它拆开换一换，看看温度能到多少。趁热乎啊，把这标签给它取下来，做到一个追求完美。下来了。这个垫片看上去像是蓝尔的9万哦，这个因为有防晒贴，也可能原厂用的就是9万吗？这个东西挡住了，所以我拆不下来。我一掰，这个东西就绊住了。它这个东西好像是在风扇上的，散热器上的。刚才我掰开这个框的时候费了老半天劲啊。其实啊，我告诉大家这个诀窍在哪儿。我刚开始是把这边2根风扇排线拔下来，我企图这样掰开，因为我觉得这2根排线藏得有点深，不太好拔下来，它在这个凹槽里呢。但是不对，你就得把这2个凹槽先拔下来。拔下来之后呢，然后你就可以斜着往这边挪一下，然后它才能出来，因为这个位置有个东西和这个中框是卡到一起的。哇，这个设计你不知道窍门的话，可能得研究半天。这七彩虹用的这种硅脂，看上去以我个人的评价标准，不是很好的样子啊，不多了都，你看这边是吧？这效果肯定是要打折扣的呀。这个 PCI 挡板上螺丝是不需要拆的，我刚才拆多了。不过你看人家这个做工，好家伙，这根线。正好我们拆下来给它清理清理啊，看上去有点脏。哎呀，看这个小按钮，背面带着一根线，铁皮板，跟那个洗澡用的那个东西一样啊。好，这个是中框。下面中框下面还有2片导热垫。好，我们下面给它量一量这个厚度啊。这个机器的导热垫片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这个数量虽然很多，但是规格不多，这种就很好操作。下面我们就开始清理。哇，我去，同志们，这个框以我的认知来说，这么厚的一块铝，然后用 CNC 硬洗出来的，哇，这肯定不是说什么那种挤压出来的啊，这我去，花钱了啊！哇，看看这个结构，又是一整块啊，不是焊接的啊。
不是焊接的啊，这是一整块。好家伙，奢侈啊，奢侈。好，下面就彻底分离了，我们就给它开始清灰。OK， 我们这就完全组装好了啊。下面我们给它上机测试一下。不得不说啊，这张卡加上它的水冷啊，这个拆解和组装起来，这个部件是真的多呀！好家伙，好，我们上机测一测。好，甜甜圈这个温度呢，基本上稳定下来了。现在在400瓦功率的这个情况下呢，
核心温度呢是80度，热点温度呢91度，显存温度88度。核心温度呢比原来低了个5度的样子啊，热点温度也低了个5、6度，显存温度呢和原来几乎是一样的。风扇转速呢是比之前测的时候呢要低了个5%左右啊，之前是78%。但由于这个是3090啊，它背面那个显存只是靠一个铝板来散热的嘛，你加个背板散热器，这个显存温度才会有效的降下去啊。好，我们再给它接上水冷来试一试。好，这个温度呢也基本上稳定下来了啊。现在的核心温度呢是60度，照比之前呢低了大概4度啊。热点温度呢低了6度，热点温度呢降得比核心温度还高啊，可能说明就是它这个硅脂不太均匀了。显存温度呢之前是74，现在还是744啊。风扇转速呢照比之前呢是低了个5%左右啊。这个3090没有办法啊，可能也是。至少5090现在出来了，也没有这个背面带显存的了，这是一个很失败的一个逻辑啊！你靠这个背面这个铝板来压那个小100瓦的功率，就是那背面那12颗显存啊，这个确实是不妥的啊！你前面力再大没有用，你这水冷都上了是吧？整体来说啊，这张卡的散热是真的非常非常的顶啊，应该是我见过的这个400瓦功率的温度最低的啊。我们现在的室温呢，大概去到了28.5度啊，这不太准，可能是被这个风扇给吹着了啊，这个冷排吹出来的热风。总的来说啊，这张显卡除了贵，别的我认为没毛病。哈哈。好，这期视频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们目前开通了速卖通店铺，有时间的话呢，欢迎大家来逛一逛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。